他到底为什么愿意娶我这个哑巴？难道仅仅只是因为我姐姐逃婚？换好了吗？一个替代品，能嫁给我已经是莫大的荣幸。你有什么资格给我摆这个表情？你以为我很想娶你？这是婚后协议，婚后不许让任何人知道你是我的妻子，也不许你主动离婚，否则你将背负3000万的赔偿。听清楚了吗？记住，你不是我真正的妻子，你不过是在帮你逃婚的姐姐赎罪。对不起，走到今天这个位置，有太多人是我为你注定，只能以这种方式把你留在我的身边。宋总，那个叫王刚的黑客把我们集团的系统都攻破了。这次他还是什么都没要。是啊，什么都没要。我不管你用什么方法。看路啊！啊，宋总，这是我们公司的新来的实习生，天生就是个哑巴，我替他跟你道个歉。工作时间到处乱逛，这种态度还想转正？写5000字的检讨，不然扣除这个月的绩效。快让开啊，死哑巴！对了，通过王刚这个事情，你们部门表现不错，我决定给你们部门发一笔奖金，谢谢宋总，你除外。身为公司部门领导，能说出哑巴这样侮辱性的字眼，你的职级我会重新考虑。在家把我当成空气，到了公司还处处针对我，看我怎么收拾你。首先，我们这个制度分为2个次要目标，次要目标要保证我们的业务稳定增长，阶段性的要达到一定的提升。什么情况？又是这个王刚！夫人您来了，刚刚您母亲来过，给您留了东西。妈，你给我这个干什么？小婉，你嫁到宋家也3年了，这肚子也没个动静，迟早会留不住男人的。妈，我们这3年都没在一起睡过。今天是你们结婚3周年纪念日，再怎样也要把他给我拿下，咱们唐家就靠你了。他这样对我，我还厚着脸皮去勾引他，我没下毒把他毒死就算客气。记住了，你不是我真正的妻子，你不过是在帮你逃婚的姐姐赎罪。还让我写检讨，早晚我要让你后悔。怪不得结婚3年都没碰我，原来是在外面有了其他女人啊！
写好了吗？既然你对我那么有意见，你可以辞职，我马上批。要么好好工作，要么老实在家待着。公司不是吃闲饭的。重新写。3周年的礼物，不知道他会不会喜欢。那个哑巴怎么能进我们公司呀？多半是靠关系的呗，说不定咱们宋总就好这一口。明明你是靠自己进的集团，就因为不会说话，承受了那么多恶意。真不知道你为什么不好好待在家里。你还要装到什么时候？这个东西，没话对我说吗？反正所有人都不知道我是你的妻子，你跟我离了，再跟别人光明正大在一起，不是更好？我是在帮你。你最好想清楚你该说什么。离婚的事，你想都别想。不知廉耻！我再给你一次机会，好好想清楚你该说什么。他们估计很快就会离婚。记住，你不是我真正的妻子，你不过是在帮你逃婚的姐姐赎罪，不知廉耻！明明是你在外面搞女人，要我跟你说什么？你想离婚对吗？别忘了，违约金3000万，你可以找个出得起的男人来给。好啊，这可是你说的，你真以为离了你我就没人要啊？我马上找个男人给你看。果然，那套睡衣你已经给你的野男人看过了是吧？别人看剩下的穿给我看，唐小婉，你可真恶心！你不觉得自己很脏吗？宋时宴明明是你出，我能说话了。宋时宴，既然你贼喊捉嘴，那就别怪我不客气。我会不会说的太重了？也许这件事情是个误会呢。宋总，您不是说要和夫人过3周年纪念日吗？难不成您和夫人吵架了？如果吵架了就好了，也好过现在这样。去珠宝店。宋总这是要买礼物哄夫人开心？闭嘴！怎么回事？我也不清楚。这辆车是自动驾驶，按理说不会无缘无故停下来的，除非是系统出了问题。宋时宴，我就是你要找的王刚。又是这个王刚，他居然能入侵车辆的系统。为了给你保留一点隐私，司机先下车。你到底想说什么？今天我没心情陪你玩，直说吧，要多少钱？
宋大总裁，我给你两个选择：要么你整个宋氏集团的机密被公开，要么你就跟你老婆离婚。老婆？你知道我老婆是谁吗？那我问你，关于那个验孕棒，你想听你老婆说什么？原来是你这个混蛋！你对她做了什么？你自己出轨，还好意思问我做了什么？既然你没有办法做到一个丈夫应该做的事情，那只好我帮你。再告诉你，你老婆左肩上有一颗很漂亮的红痣，你应该没见过吧？我只给你1天时间考虑，要不然你就等着宋氏集团倒闭吧。原来你只是一个只敢躲在屏幕背后的孬种。我告诉你，我绝不可能把我老婆交给你这种垃圾。给我等着，让我知道你是谁，我会亲手弄死你。回家。这有毛病吧？为了抓情敌，宋氏都不要。什么时候变这么重要？糟了，不会是要来硬的吧？那混蛋对你做什么？什么都做不。凭什么？你是我的妻子，你让别人碰你。有那么讨厌我？回答我！他值得你为他哭吗？好，既然你不想说，我会亲自把他带到你面前，让你看看你的男人是多么孬种。这下怎么办？难道真的要让宋氏集团倒闭？而且，要是让他知道我就是王刚，会不会一怒之下？从今天开始，跟我一起睡。你刚给我戴完绿帽，就不怕我在你背后做点什么吗？他到底为什么不跟我离婚？不是已经有其他女人了？还是说他只是咽不下这口气，要把王刚抓到再跟我离婚？这小叫花子，敢拿老子的包子不给钱！你今天就不把包子钱给老子，老子直接扒了你皮！算你运气好。还是睡着了可爱些。宋总，
能从内部防火墙攻破我们的系统。这个黑客很有可能是集团内部的员工，不过他隐藏得太好，想要查明身份非常困难。那有没有办法设个陷阱，让他往里钻？我们可以在你手机安装一个隐藏后门，只要他联系你，通话时间超过1分钟，就可以直接定位到他。出去。宋总，今天是金海哥大家族晚宴，董事长和老夫人喊您过去。换身衣服，我带你参加晚宴。让我去干什么？生气啊！他在想些什么？毕竟我都出轨了，他现在一定在心里狠狠骂我吧。到了。他想干什么？早知道你穿这件衣服那么好看，就不让你换了，省得遭人惦记。不过你放心，他没机会了。宋总，夫人在里面等你，这边。你做得非常的好，我记住你了。苏小姐果然是米国回来的高材生，一根验孕棒就搅得他们天翻地覆的。等阿燕跟那个哑巴离了婚，我立刻安排你们的婚礼。既然伯母对我这么好，那我自然不会小气。300亿资金，1分也不会少。哎呀，苏小姐，你是人美又多金，阿燕能被你看上，那可真是天大的福气啊！哎，阿燕来了。我介绍你们认识一下。阿燕，我给你介绍一下，这位是华尔街的顶级投资人苏小姐。宋总，幸会。这就是你那位神秘的妻子。这是我助理。哦，一个助理能来参加这种场合，想必很有本事吧？你好。宋总的助理不会说话，不过妹妹长得真好看，我真想把这张小脸撕下来安在我的脸上。苏小姐的力气很大呀，有没有兴趣到我们集团的工地上班？说什么呢，阿燕？苏小姐刚回国，带她去了解一下金海的圈子，方便今后的合作。待着别动，等我回来。王八蛋，他就是专门带我来受气的嘛。不过那个女人为什么给我的感觉那么熟悉？谁让你跟着实验一起过来的？你一个哑巴，也配出现在这种场合？你诚心是丢我宋家的人是不是？我实话告诉你，实验已经跟我说过无数次，只要他跟你待在一起，他就觉得恶心，所以我才请苏小姐来到这儿。只有她才配得上我宋家，而不是你这个哑巴。怎么不信？那你自己去看看呀，好让你趁早死了这条心。哎呀，实验，我换个地方好不好？这里人多。不知廉耻，你不觉得自己很脏吗？宋实验，你这种我真的受够了。我们好像不熟。为什么3年前是这样，3年后还是这样？现在连脸都不要了，和你宁愿去找那个哑巴，也不肯多看我一眼。既然如此，那我只能让他消失。哎，实验啊，你看到小婉了吗？没看见呀。
兴许啊是觉得自己配不上这个，回家去了吧。喂，宋大总裁，身边有个美女陪着。应该早就忘了你老婆了吧？王刚，你在哪儿？我在哪儿你管不着。宋时宴，真不明白，你们父母明明打心眼里看不起这个哑巴，你还假惺惺的干什么？你把他让给我不好。你们宋家明明打心眼里看不起这个哑巴，你还假惺惺的干什么？你把他让给我不好吗？只要他联系你，通话时间超过1分钟，就可以直接定位到他。你在哪？王刚，我警告你，如果小婉有什么事，我一定让你付出代价。你在那吓唬谁呢？来吧，亲一个。王刚，你到底想干什么？我伤害他。你们宋家把他当成耻辱的时候，你在外面搞女人的时候，你有想过他的感受吗？你现在说我伤害他，怎么就允许你在外面搞女人，你就不允许他找真爱？我猜你是公关部的吧？王刚，你最好有我乱搞的证据，不过我相信你没有。你别忘了，宋氏集团的机密还在我手里。你要是不跟他离婚，我就……你真以为对我来说，集团比他重要？你有毛病吧！就算我损失几十亿、几百亿，我也不会把小婉交给你这个垃圾。你干嘛一直死死抓着他不放？难不成你真的喜欢这个哑巴吗？你说啊！既然你想知道我对他什么感情，那我就告诉你。小婉，小心！你先别说话，你留点力气。小婉，宋时宴，宋时宴，宋时宴，杀人了，杀人了啊！杀人了！谁干的？到底谁干的？哎呀，杀人了！就是他，这里只有他和宋总2个人，不是他还能是谁？你想干嘛？你个死哑巴！你杀了阿叶，你居然还敢推我！老娘，老娘今天要你偿命！滚开！快叫医生！你竟然会说话！我让你叫医生，你聋了吗？还是说你让宋家军后？喂，医生，你有情快救人呐！快点！你居然会说话了，那你死的时候记得叫大声一点，我怕他听不到。你这个恶妇伤了阿燕，还有脸在这里待着，把他给我抓起来！罗董事长，鉴定结果出来了，不是他干的。那又怎样？我儿子要是没了，我让你给他陪葬！你不就是怕我死了，没人使唤了吗？自己家要生一个，不用难为他。结婚3年，连个儿子都生不出来，你还护着这个女人？你脑子是不是有问题啊？总比某一些睡了就跑的混蛋强吧？你要是有孙子，估计我老早就被你扫地出门了吧？
不要误会，我只是单纯看不惯他，没有帮你出气。别忘了，你出轨的对象刚刚捅了我一刀。我其实就……要是被我抓到他，我一定把他的舌头割下来喂狗。算了，就算跟他说了我就是王刚，他也会觉得我是在包庇。还是等他伤好了再说吧。你没死就好，我先回去了，明天还要上班。你好好休息。不过我刚刚好像听到你说，如果我死了，你要嫁给王刚，还要把我的遗产过给他。如果你再想离婚的事，信不信我对你不客气？你想干什么？今晚睡这儿，这张床应该可以睡2个人。你有病啊！这可是医院。是啊，我有病。你就是我的药。宋时宴，医生，没事，只不过是太激动了，你还是先回家去吧，省得打扰别人休息。有什么事我会通知你的。你先好好休息，我先回去了。唉，说要离婚也没离成，还平白无故背了个黑锅，我可真冤了。不对，王刚真冤。不过那个人到底是谁啊？那你死的时候记得叫大声一点，我怕他听不到。不对，那个女人有问题，而且她的声音我好像在哪儿听过。难道是他？可我今天第一次跟他见面，他就算再讨厌我，也不至于弄死我吧？来，让我看看你是谁！你为什么不好好待在医院？我做了个噩梦，醒来发现你不在，担心你。你都这样了，你先好好担心一下你自己。别哭了，我回来是想给你个惊喜。昨天是我们结婚纪念日，我忘了给你。
所以跑出来了。你就是为了这个？你知不知道你现在有多危险？你要是死了，我就立马改嫁。这2天我也想清楚了，你跟王刚之间的事，一定是他逼你的，对不对？其实，对不起，我不该说那样的话。明明你才是受害者，你一点都不脏。完了，这下我还怎么好意思和他说我就是王刚？我偷了整个集团的资料，还跟他说了那么多难听的话，他知道了一定会恨死我的。你放心，我一定会抓住他，把他给你的伤害1000倍、10000倍的还给他。其实不用非要找到他，只要有你在我身边，他就不会伤害我。老板，饶了我吧，我怎么知道宋子也回来了呀？老板，没事，下辈子注意。老板，饶了我吧，老板，老板。我讨厌的妹妹啊，宋时宴可是拿命护着你。不过，拿了不属于自己的东西，不乖乖吐出来的话，可是要付出代价的。那个杀我的人到底是谁啊？如果是那个女人的话，她力气为什么那么大？都是女人，你们！警察已经量过了，45码的脚。今天允许你迟到2个小时，再睡会儿。走了。45码的脚，昨天晚上是个男人。哎呦喂，这不是昨天那位捅了宋总的吗？就是他居然还有脸来上班。站住！把你的东西收拾好，明天不用来了。什么理由都没有，你凭什么开除我？你怎么会说话了？管我为什么会说话？反了你！闯那么大的祸，还敢跟我顶嘴！我今天不把你撵走，我还怎么在公司待下去？保安，把他带走！放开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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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警察都没有定罪，你凭什么说是我做的？住手！谁给你的权利？宋总，我这是帮你教训一下这个哑巴，他竟然敢！他轮得到你来教训？昨天晚上宋总遇到了歹徒，是他第一时间对宋总进行了抢救。这样的员工应该作为整个公司的榜样，而不应该被诬陷。从今天开始，他将作为总裁助理，跟宋总在一个办公室。该死，跟他待在一个办公室，我还怎么查凶手是谁？你要么去非洲的公司报道，要么回家。好了。他这是在替我出气吗？跟上，我可不喜欢磨磨唧唧的员工。宋大总裁，这可是公司，你这样调戏助理可是违反公司规定的。规定是我定的，我想改就改。规定是我定的，我想改就改。但我一直想问一个问题，那个混蛋怎么永远都知道你在哪儿？只有一个可能，那就是你的手机里被植入了病毒。
叫信息安全部的全部到我办公室来。宋总，仔细检查过了，除了一些帅哥秀腹肌的视频，没有任何不良插件。腹肌？我就是爱看，怎么了？这下你查一查了，应该死心了吧？确实是我想错了，他怎么可能蠢到在你手机上留下痕迹？但是宋总，你的那台电脑有问题。站着别动。完了！这下真的完了！我所有资料都在那台电脑里，要是被他发现，他会不会送我去坐牢啊？宋总，我们在这台电脑里面发现一个隐藏很深的加密文件，虽然还没破解，不过……快给我破了它！他怎么把密码给改了呀？这怎么办呢？宋总，这个有3道加密文件，以我的权限还破不开，我需要集团内部的服务器，顶多3分钟就能暴力破解。我给你动用公司最高权限，1分钟，给我破了它。宋总，有人正在争夺控制权，而且来源就在公司内部。关闭所有人权限，立刻！解开了。Are you ready, kids? Aye, aye, Captain. 是什么东西？我也不知道，怎么会有人把海绵宝宝隐藏得这么深，而且还命名为核心数据？刚才所有人权限都关闭了吗？都关闭了，除了您的办公室。这什么破电脑？怎么弄了几下 CPU 都干烧了？你在干嘛？那个，我看你电脑有点脏了，帮你整理一下。不信你看，我什么都没弄。你是不是有事瞒着我？其实我是……宋总，苏小姐来了。宋总，苏小姐来了。宋总，你一个人呐？你助理呢？一个人。宋总，我听说你不想待在医院，特地炖了鸡汤来看你。哦，苏小姐的好意我心领了，不过我对鸡过敏。哎呀，宋总，你是不是哪里不舒服啊？我帮你看看。哎，不用了。坐，苏小姐，我们还是聊一下投资的事吧。那我们不聊工作的事，聊点其他的事情。哎，苏小姐，把衣服穿好，我不喜欢跟衣衫不整的人合作。哎，不深入交流一下，怎么能合作呢？宋总，你应该明白我的意思吧？宋总，能不能让苏小姐注意一下？外面人都听见了。不深入交流一下，怎么能合作呢？我操！现场直播，没想到宋总玩这么花。这是我们能听的吗？快点录下来！好你个宋十一，我对你真心实意，你居然让我出手，还让全公司人听到！苏小姐，你误会了，不如我们再聊聊鸡的事。莫名其妙。很有意思。我这不是怕你被他仙人跳，提前录好证据吗？不过昨天晚上不是还跟他提手了，现在能不吃？你吃醋了？谁知道你不跟我在一起的时候什么样？说不定什么样的女人都有。又是王刚告诉你的，你怎么还相信他？你知道的，我跟他又不熟。不是图你的钱，那就是图你的。
这上面有他的指纹，说不定可以查出些什么。既然宋大总裁对鸡过敏，那我就把它扔了，顺便看看他有没有在里面下药。宋时宴，你给我等着，你跑不掉的！哦，恐怕你还没得到宋时宴，你就要先去坐牢了。那天你拿走了一把跟捅宋时宴一模一样的餐刀，对吧？那又怎么样？这能证明是我上的。如果我把你刚刚的指纹和那把刀上的指纹做对比，你还会像现在这样无所谓吗？没错，就是为了杀你。要不是宋时宴拿命护着你，你早就像条狗一样被我给弄死。我也不想跟你废话了，你去跟警察说。其实我不是来找宋时宴的，而是专门来找你的。找我？你还想动手？你觉得我现在知道了你想干嘛，你还杀得掉我吗？你还真是被宋时宴给宠坏了，以为有男人撑腰就配这么跟我说话。你跟你妈一样，只不过是我家的寄生虫罢了。花着我唐家的钱，连这点小事都干不好，都是因为你们两个扫把星进了我唐家的门，才把我爸给克死的。下次再让我听到你开口讲话，踩的就不是你妈的手喽。你是我的姐姐，唐梦洁。怎么，现在才认出来是我呀？不可能！你不是已经逃婚了吗？为什么要换成另一个人的样子回来？逃婚？明明是他为了娶你，硬生生把我逼走。当年唐家陷入危机，与宋家联姻是唯一的办法。可是宋时宴居然落井下石，提出要是跟他结婚，就必须放弃唐家的继承权。直到现在我才明白，他都是为了你。原来我从来都不是他逃婚的替身。我隐姓埋名在外面打拼了3年，就是为了拿回属于我的东西。唐家还有宋时宴，只能是我的。那你现在想干嘛？杀了我吗？你觉得你在这儿动手，宋时宴他会放过你吗？你有宋时宴护着。那你妈呢？妈！你到底对我妈做了什么？她抢走了我爸，你又抢走了宋时宴，是时候该还给我了。只要我死吗？来啊！你别杀我爸！就是想看看宋时宴心里到底有多少分量。那你到底有几分？再让放我吧！既然他为了你连命都可以不要，那我就让你清楚，让他生不如死。怎么了？从现在开始，你说的每一句话我都要听到，并且要按我说的去做。你要是敢告诉别人，那就等着给你妈收尸吧。那个女人又欺负你了？没有，我没有找到她。那是不舒服。你不要碰我！怎么了？刚才还好好的。刚刚是刚刚，现在是现在。你不要以为你救过我就可以碰我。你现在这个样子，让我觉得很讨厌。是不是王刚又跟你说什么了？与他无关。我不想见到你了。我现在一见到你，我就很想吐。你为什么要这样对我？这3年以来，我一直以为他不喜欢我。既然你现在
想让我折磨他，那你为什么要把真相告诉我？心疼啦。可惜现在你妈妈身上可没有不疼的地方，看在你的面子上，我还特地嘱咐过，让她3天只能吃1顿。我求你了，她也是你妈呀！闭嘴！这些年你吃唐家的，也该到你们报答的时候了。要是想让你妈少吃点苦头，那就早点跟宋时夜离婚。却不能再次相见，是否我们无法逃避早已注定的结局？而至于我们在不同轨迹，到底怎么了？你刚刚说的是不是气话？是不是我做错什么了？我只不过是一个替代品，我哪敢生宋总的气？宋总只不过是给了我几天好脸色，我哪敢当鼻子上的？小婉，我从来没有。宋总，这里是公司，如果被人发现我们的关系，我就要赔偿你3000万。你不要逼我。对不起啊，我以为你会。你以为你虚情假意对我好了几天，我就会爱上你？我告诉你，在你身边的每一天，我都觉得要疯掉。如果你待在我身边那么不开心，那就回到原来的岗位去吧。最近不用来我办公室了。你知道的，我所有心渴，分开就分开，有什么难过？你要走就走，千万别回头，真的看到我无声的泪流，总好过照片借口，对不起。谁拥有过能说已经足够？你要走就走，千万别回头，真的看到我旋半空的手。到底怎么了？要是被人发现我们的关系，我就要赔偿你3000万。帮我安排一下，我有事情要宣布。哟，这不是唐助理吗？才干了半天不到就被赶出来了，我还以为你有多能耐。关你屁事！托你的福，我明天就去非洲了。这些文件今天下班必须做完，不做完不准下班。宋总，看什么看？真以为救了宋总一命就能高攀上他了？别做梦，看看自己什么德行。大家把手上的事都停一下，宋总有重要的事情。各位，今天我在这里是想向我的妻子承认错误。哇，宋总竟然有妻子啊！想不到宋总还是个妻管严。就是啊，明明是我说了那样的话，他为什么还要道歉？当年她嫁给我的时候，没有婚礼，没有祝福，甚至连像样的地方都没有，可她还是嫁给了我。正因为这是家族的联姻，可我没有勇气公布她的身份，就是为了保护她，因为怕她陷入危险，甚至对她很冷漠。直到最近发生一些事，我才知道自己有多么愚蠢。求你不要再说。爱一个人不应该被藏起来，那份不能公布的协议，现在对我来说就是废纸一张。所以今天我要在这儿跟大家宣布，我的妻子就是。我要在这儿跟大家宣布，要是让他公布你的身份，你的母亲就不用活了。我的妻子就是。
宋时言，对不起。有人入侵了我们的系统，而且从技术手法上来看，又是王刚。还找不到他吗？这次他没提前做准备，我们能直接锁定他的位置。叫上所有安保，跟我走。是。所有人在工位上不许动。现在怀疑窃取公司机密的人就在你们当中，所以我需要查一下你的手机。作为补偿，公司会补偿你们3个月的工资。难道？你手机呢？我的手机，我手机不是在你那儿吗？你还没还给我呢。宋总，手机都没问题，但信号越来越弱，在1楼，马上就没了。对不起，石岩，如果让你发现我就是王刚的话，我所有的谎言都会被你拆穿，我的母亲也活不了了。王刚，我说了，我会逮住你。宋总，认错人了。还有王法吗？还有法律吗？我好端端的走在街上，从你们公司飞出来一个手机给我开了瓢，就是这么个玩意儿。你今天要是不给我个说法，我就告你们公司，告到倒闭。钱给他。这是180万，回去好好养伤。把手机给我修复了。是。小婉，今天差点就抓到王刚了，但很可惜，又让他跑了。是吗？那你下次继续努力。但我有个问题，为什么王刚会跟你用一模一样的手机？每次他消失的地方，也是你出现的地方。你什么意思？没什么意思。这个手机查一下不就知道了？这都坏成这样，还能查到？我已经让人修复了，现在我能看到里面所有资料，宋氏集团产品信息，很有意思啊。不过这个手机里怎么会有你的照片？说，你到底是不是王刚？其实这个手机是他给我的，我一直在帮他查宋氏集团的资料，这一切也都不是他强迫我的，都是我一厢情愿的，因为我已经怀了他的孩子。可他明明还要杀你。因为我爱他，所以我愿意为他付出一切，我也愿意死在他手里。不可能！昨天你看我的眼神，昨天你还抱着我，都是我装的。我也一直都会说话，这一切都是我跟他商量好的，为的就是窃取你的信任，好用内部系统来窃取资料。那天在办公室也是我干的。我不知道你从什么时候开始爱上我的，但我一直没有爱过你，我也一直没有把自己当过你的妻子。我想的都是怎么样跟他远走高飞。我的好妹妹真棒！你的母亲要是知道你为了她这样伤害一个爱你的人，肯定很欣慰吧？我们还是离婚吧。3000万的赔偿，我会想办法还给你的。如果你想让我坐牢的话，你现在可以报警了。
你再说一遍。如果你想让我坐牢的话，你现在可以报警。上一句，我们离婚吧。你到底想干什么？你也说过不要吧。你要干什么？你这样只会让我更讨厌你。做我应该做的事。放开我！你是我的，就算你心里有别的男人，就算你给别人睡过，你也别想跟我离婚。你哪怕有过一天，把你自己当成我的妻子。求你不要！你心里那个男人，现在又在哪儿？你要是真跟他睡了，你就等着给你妈收尸吧！放开我！你放开我！你真的怀孕了？一眼光超载的眼泪，整个是绝望和心碎。我可以看见这卡里有3000万，密码是你的生日，把孩子生下来吧。我不怪你，你说的对，全都是我一厢情愿。只不过以后我不想再看到你了。我可以感觉你没有说出口的安慰，远比我失去的更珍贵。离婚的事我会委托律师。爱上最危险的他，怎么都放不下。算了吧，遇见最危险的他，怎么？怎么回事？怎么没有声音了？宋实验，你个王八蛋！你忘了你是怎么对我的吗？3000万就想把我打发了？3000万还不够，要不要我把整个集团都给你，好让你跟你的情人逍遥快活？他们俩终于闹成这样了，这下宋实验也该乖乖离婚了吧？混蛋，你弄疼我了！你不是要砸东西吗？来，你砸！你砸呀，砸呀！宋实验，你算什么男人？居然敢对我动手！看着，一定不会放过你的。我是不是男人不用你说，既然这样，我一定对你不客气。我已经怀了他的孩子。没事儿，这不是流产，我也没有怀孕。你别说出来，有人在听。好啊，3000万你嫌少，那你1分都别想要。到底谁是王刚？行啊，那我们就法院见。我要把你干的那些龌龊事都说出来。是那个勾引你的女人苏瑶，她绑架了我们，威胁我跟你离婚。他为什么要这么做？你自己想想，你欠了多少风流债，真是倒了8辈子霉才嫁给你这种混蛋！混蛋，行，那我就让你知道什么才是真正的混蛋。倒霉？那我现在让你知道什么是真正的倒霉。说错了没有？想让我认错，你有这个资格吗？有本事就继续啊！你是不是没吃饭？他们这离婚闹的，怎么有点奇怪？老板，那个女人怎么办？先让她继续活着，还没到她死的时候。等到我和宋实验结婚，再随便找个地方把她处理了。是。唐小婉，
你以为我会放过你吗？等到我俘获宋时宴的心，就让你一家团聚。你别忘了今天要干什么。我知道，今天签离婚协议，我让你什么都得不到。行啊，看我们谁玩得过谁。现在从我的房间滚出去！既然他跟王刚什么事都没发生过，那王刚到底想干什么？难道……看什么看？还不快走！从小到大，我没有一天不被你欺负，如今居然还想用我妈的命来威胁我，妄想抢走我的男人，现在该我反击了。宋总，我要那个苏瑶的全部详细资料。宋总是想，可这样的话会不会惹夫人生气？是。小婉，我一定会把你的母亲救出来，然后我们重新好好的在一起过日子。你又想怎么样？别紧张，宋总，我是来帮你救出小婉母亲的。你已经骗了我一次，你觉得我还会再相信你吗？我可从来没说过我跟小婉发生过什么，都是你自己瞎猜的。现在我明确告诉你，小婉的母亲我救定。哦，既然那个女人不择手段要得到你，就辛苦宋总出卖一下色相，掌握机会把这个文件传到她的手机里。他动了声色，却马在适当晚了，无辜这眼神什么？我在这个文件里输入了病毒，只要他一打开，我就能激活他的手机了。叫技术部的唐小婉来我办公室，还有，帮我约一下苏瑶。签也得签，不签也得签。怎么，不舍得了？昨天是你自己说的要离婚，谁说我不离婚了？不过嘛，得加钱。原来你是这样的女人，我真后悔没有早点跟你离婚。要钱是吧？可以，把它签了。这3000万就是你的。滚！宋时宴，接下来就看你表演了。宋总，我来的不是时候啊。不好意思，让你见笑了。啊，今天约你呢，是想为昨天事情道个歉。不必了，宋总，我也没有放在心上。如果我的妻子能像你那么善解人意就好了。宋总，这是夫人闹矛盾了？她出轨了，为了一个不认识的男人，要跟我离婚。宋总，我特别理解你的心情。曾经我也被背叛过，我每天都在心里面想把那对狗男杀了10000遍。可是不爱自己的人，终究还是要学会放手啊。还是苏小姐想得通透啊。所以我想明白了，明天我就去结扎。什么？结扎？宋总，何必为了一个女人这样啊？就算没有她，
世界上还是有很多好女人的嘛。也不全是他的问题，我也有很大的原因。没有女人能忍受像我这样的男人。不会，其实宋总，我在见你的第一眼就深深爱上了你。如果你不嫌弃的话，我可以帮你忘掉。既然如此，我给你看个东西。什么？性无能？这还有办法治吗？什么方法我都试过了，所以我不怪你，我怪的是我自己。所以这件事情，你要不要再考虑一下？中了我的病毒，你的手机就是我的。等我救出我妈，就让你滚到监狱里去下。奇怪，他手机里怎么什么都没有？他到底把我妈藏哪儿去了？是打给那个女人的。说，老板，咱们走私的那批价值10个亿的货已经到了，但是什么？但是就算这批货出手了，也只能暂时填补账上的窟窿。咱们现在每天亏损都是几千万，现在唯一的办法就是您跟那个姓宋的结婚，才能救活咱们集团。我知道了，你先把那批货出了，然后把地址发给我，我好上下打听一下。他居然还干着走私的勾当，原来他不择手段的勾引宋时宴都是为了自己的钱包。那既然这样，我就再逼你一下。宋时宴，想不到你居然得了这种病。不过比起你这个人，我更看重的是那个钱。我考虑好了，我看重的是你这个人，不管你有什么毛病，我都会像现在这样爱你。但苏小姐，我们才见了几次，你就说爱我，你不会对我有什么目的吧？真的，我可以证明，我从见到你的第一眼就深深爱上了你。只不过那个时候你有妻子，所以……既然这样，苏小姐请回吧。这件事情我还要再考虑一下，毕竟我还忘不了她。要不是你当初把我逼走，我也不用像现在这样干着违法的事情，拆东墙补西墙。宋时宴，咱们走着瞧。我会一直等你。喂，我要举报有人走私。我已经按你说的做了，你要怎么样才肯放过我吗？我说了，等我和宋时宴结婚之后，毕竟他还忘不了你。万一我前脚放过你，他后脚就跑过来找你呢。你就不怕我报警？报警？恐怕还没找到你妈，她人就已经没了。要是还想见到你妈，就给我乖乖听话。哼！笑，很快就笑不出来。老板，不好了，我们那批货就在刚刚被啃下来了。什么？到底是谁泄露的消息？不知道啊，咱们交易的地点只告诉过您，除此之外没有其他人知道了。混蛋！你们什么时候告诉过我啊？难道我自己举报自己啊？可我明明……闭嘴！尾巴断干净了吗？暂时查不到，只不过这批货砸了的话，咱们的资金链马上就要断了。您还没有把那个姓宋的搞定吗？到底是谁干的？既然这样，我也没有其他办法了。去给我搞点药，药劲越大越好，要连性无能也能支撑起来那种。副作用再大无所谓。他
他到底把我妈藏哪儿去了？为什么一点信息都查不到？我说了不想再见到你，你怎么又出现在我面前？王刚已经把他手机黑掉了，你现在有话可以直说，不用这么欠揍。又是王刚，不爽啊？那你把他逮住呗。你干什么？大庭广众。他亲过你吗？怎么？你吃醋了？那你也去亲别人呗。我看你今天跟那个女人含情脉脉，不像你。王刚那个主意是你给的吧？你就不怕我会吃醋吗？那你想怎样？性能？我们已经离婚了，请你自重。我还不想见到你，你以为这是？你实验，我是专门等你下班一起吃饭的。好，下班见。老板，您的药送来了，保证那个姓宋的支棱起来。实验，终于要等不及下药了，那咱们可有的玩了。宋总，我知道你在想着他，可是人毕竟是要往前看的，有些人不值得，就不要再留恋了。苏小姐说的对，那就祝宋总单身快乐。宋总看来心事重重啊，来，我们再来一杯。哎呀，不好意思啊，小姐。你怎么做事的？你知不知道我这件衣服多少钱？把你们经理叫过来。真的不好意思。真的不好意思啊。苏小姐，一件衣服而已，不用那么生气，再买一件就是了。走。那就祝苏小姐一切顺利。我适配一下。药效这么快就上来了，我看你忍不忍得住。怎么会突然这么热？你好会做坏事啊！意思，没想到我还挺有默契。你怎么知道他要给我下药的？王刚告诉你的？知道了。我只是好奇，他到底图你什么？那你又图什么？图我饭量大，还是偷爱睡觉？实验，你在哪儿？走吧，趁他还没有醒，我们把他抓起来审审。知道我是谁吗？老公。什么都没有，只能辛苦你牺牲一下色相了。怎么是不能还是不行？这是他给你下的药，要不你用一下。实验，我真的好热呀，
也帮帮我。说，把它藏在哪儿了？哎呀，老公，我还要。回答我！我不知道。说，你到底把我妈藏哪儿了？小婉。我把它卖给龙爷了。龙爷是谁？龙爷是个卖女人的人贩子，我欠了他3个亿，所以只好把它卖掉了。哎呀，石燕，你快帮我，我真的好热呀，石燕。我现在就卖。小婉，冷静，他还不能死。如果他死了，你妈的线索就没了。现在只能通过他引出龙爷。你说的对，既然她想嫁给你，那就如她所愿，让龙爷以为她就是你夫人，这样龙爷就会来找她要钱。你说，我妈她会不会已经……不会的。我发誓，一定救出你妈妈。你为什么要对我这么好？你明明说过，我只是一个替代品。对不起，你是我唯一的软肋。如果我不那么说，那些盯着我的人就会利用这点来伤害你。只是没想到，还是被盯上了。没事儿，这不怪你。我和你一样，都是抱团取暖的小狗，只会用牙齿来保护自己。答应我，这件事情结束以后，一直这样抱着我好吗？我会的。不仅如此，我还会告诉所有人，你才是我真正的妻子。从今以后，你不会再活在阴影之中。宋总，你为什么在这儿？昨天晚上我们做了什么？我怎么一点都不记得了？没什么，就是睡了一觉。啊？宋总，你为什么要这么做？你是不是把我当成那种随便的女人了？别装了，你不是说见我第一眼就喜欢我了吗？既然如此，那我们就在一起。可是，你明明昨天才离婚呀。那有什么关系？我已经决定，我要彻底忘记那个女人。而且我发觉，跟你在一起，我的病突然好了。从今天开始，你就是我的未婚妻，我会举行订婚仪式，并且准备了300亿，当做你的彩礼。300亿？怎么，嫌少？没有，石燕，就算你只给我30块，我也不会嫌弃的。毕竟我看上的是你的人，不是钱。你们知道吗？宋总马上又要结婚了。他不是前2天还当着那么多人面跟老婆告白吗？怎么这么快就换了？哎，出轨被抓住了，那只能离婚找新的了呗。他的新未婚妻就是那天那个在他办公室里那个。宋氏集团的员工消息可真是灵通啊！不过出轨的可不是宋时宴，而是他的前妻。像这种水性杨花的女人，我们家实验可看不上。所有这3当3的女人没一个好东西，
你什么意思啊？你信不信我马上叫人把你饭碗给砸了？又不是工地抡大锤的，干嘛动不动砸人饭碗？你苏瑶，你给我等着！哎，小婉，你说他这么针对你，不会是因为你在宋总那里当了半天助理吧？多半是心虚吧。毕竟啊，做贼发财的最怕别人说他偷东西。你到底是不是我未婚夫？为什么不帮我说话？赶紧把那个贱人给开了！贱人？我的人，什么时候轮到你来骂？石嫣，不是那个意思，只是他那样说我，你听着难道不？不要以为你是未婚妻就可以肆无忌惮，我不会因为你一句话就随便开除别人。以后多在自己身上找问题。你敢这样说我？你好大胆子！我已经按照你说的做了，是你一直不肯放过我吗？我说了，等我和石嫣结婚，你要是想让你妈活着，就给我乖乖听话，明白了吗？陆小姐，听说你马上要攀上宋楚燕这颗高枝了，那欠我的钱也该还我了。龙爷，你怎么知道的？今天到处都是这个消息，有人还拍到你们一起从酒店出来的照片。既然有了宋时燕给你撑腰，欠我的3亿，你准备什么时候还给我？龙爷，你别着急，我现在还没有跟他结婚，不过我们已经订婚了。等我跟他结婚之后，就会拿到钱，到时候连本带息一起还给您。哼，我不管你跟谁结婚，别忘了当初找我借钱的时候，你是怎么跟我保证？要是还不上，就拿你父亲一辈子的心血来抵债。龙爷，你要相信我，我卖给你的那个女人就是我爸给我找的后妈，我连她都押给你了，难道你还不相信我的诚意吗？舒小姐，你可真是歹毒啊！既然这样，我最多再宽限你1周，到时候再还不上，你就会跟这个女人一样的下场。妈，爸爸死后，明明唐家是您辛辛苦苦撑起来的，他一脚把你踹开后，自己把唐家搞成这样就算了，竟然还做这种事情，我一定会救你出来，然后把我们所受的苦，全都加倍奉还给这个女人。就算是离婚了，也可以吃个饭的。你知道，我就快要跟别人订婚了。宋大总裁，你把我叫过来就是为了这事儿。我们呢，只有上下级的关系，你以后别来打扰我。小婉，我说你怎么跟个员工纠缠不清，还这么护着他？原来他就是你前妻。她确实是我前妻，可是我没有护着她。我都听到了，你们刚离婚就要吃饭，你到底什么意思啊？我希望婚前跟她把话说清楚。怎么，你不相信我？你们才离婚1天就要吃饭，你让我怎么信任你？如果不相信，这婚可以不结。你也不希望婚后你一直怀疑我吧？哎呀，石嫣，我怎么可能不相信你呢？我只是害怕你不要我了而已。算了，我让财务提500块钱给你。哎，不用那么兴奋，你身为我未婚妻，300亿，我1分都不会少。500，他
发叫花子是吗？宋时渊，你可真好意思。哎，对了，请我喝一杯咖啡。阿燕，你回来啦？你怎么到我家里来了？我都是你公认的未婚妻了，保姆自然给我开门了。阿燕，今天累不累呀？别叫我阿燕。那老公，你准备先吃？也别叫我老公。睡了，今天你睡客房。他为什么这样？难道没有那个药，对我连一点兴趣都没有？阿燕，我不要一个人睡，我害怕。明天订婚了，也不急这一时吧。我已经知道你对小婉做了什么，你这辈子都别想踏进我宋家的门。看看你对我做的什么事情，你很快就跟我一样的下场。不行，不能让到时候鸭子飞了。实验。实验，站住！实验，今天晚上真的不跟我一起睡吗？我说了，不。实验，穿上吧，确实没情趣。宋实验，你到底要怎么样才肯多看我一眼？我都这样，你说你没感觉？那个贱人什么都不用做，你像烟狗一样扑上去。站住！把门关上。我突然想起来，你以前也是这么对我冷暴力的。原来你们男人都一样，骨子里就擅长冷暴力。以前我没得选，现在……但你想当一个好人，对吧？哼，跟法官说去。那法官可管不着我跟前妻躺在同一张床上。你有病吧？我们还没离婚呢。不过现在他应该上钩了吧？他上没上钩我不知道，反正我上钩了。想办法通知龙爷，要让那个贱女人生不如死！舒小姐，签售期了。龙爷，这次如果你不帮我的话，宋时渊很可能不会跟我结婚，欠您的钱也……你敢威胁老子？只要你肯帮我做掉那个女人，我给您加到10亿。只要让她消失，随便你怎么折磨她。那你怎么自己不去？我手下人对我起了疑心，所以我要30亿。你拿到宋时宴的钱，就马上给我。好，都听您的。把他的资料发给我。小婉，小婉，妈，是你吗？妈，你在哪儿？小婉，我在这儿。妈，你坚持住，我这就来救你。小婉，我好疼，我快要死了，快点把我救出去！妈，你在哪儿？你们是谁？他活着，我们走。放开我！放开我！放开我！你们要干什么？所有人跟我走！这个女人准备卖到哪里去啊？老大发话了，这个不卖，把他和他妈一起弄死。宋总，今天不是您订婚的日子吗？怎么这么兴师动众？难道前面坐的是苏小姐？好好开车，不要跟丢了。小婉，等我把你和你母亲救出来，
我们就能光明正大的走。妈，你坚持住，我马上就过来救你了。我操，怎么回事？快把那个女人带出来！你们干什么？老实点，要不然现在弄死你！这个看上去值不少钱呢。不行，这是我父亲留给我的遗物，我可以给你们钱。我看到了就是我的了。老大，你看，这个应该值不少钱。哎，你还给我！老大，哎，到这个时候还想这些？不去看看车怎么了？老实点。大哥，我抬了。你放开我！宋总，车就在前面。停车！给我找！给我找啊！小文，你可千万不能出事！我好了，求求你们，给我一点吃的吧。去，都快死的人了，还吃什么吃？不过我们老大发善心，把你女儿也带来了，你们黄泉路上可以有个伴了。小婉，妈，你们这帮畜生，为什么连我的女儿都不放过？老东西，要是你，抓紧时间跟女儿说说话吧。坑挖好了，送你们上路。妈，他们到底对你做了什么？没事，妈不疼，只是为什么他们要绑架我们？难道是唐家的仇人？是唐梦洁，她为了嫁给宋时宴，所以绑架了你，威胁我跟他离婚。不可能，怎么会是他？他怎么会做出这样的事情？而且当初他不是已经逃婚了吗？妈，真的是他。不过他现在换了一张脸，而且要把我们都杀了灭口。小婉，对不起，妈妈没有。早知道现在成这样，当初妈妈就不应该把你带进唐家的。没事的，妈，我们不会死的。你的女婿宋时宴一定会找到我们。说完了吗？该上路了。糟了，追踪器被弄掉了。宋时宴，你到底在哪儿啊？先把这个老的给灌了，一会儿沉海里。小婉，妈妈对不起你。要是有下辈子，妈妈一定不会让你这么受苦。你欺负我妈算什么本事？是男人的话，就先弄死我，让我宋国也不会放过你。死也要争个先来后到。行，满足你。不要，求求你放过我女儿。别着急，下一个就轮到你了。我真的要死了吗？等一下，我要见龙爷，我有一笔生意要跟他谈。龙爷也是你想见就能见的，老实点，不然一会儿你会死得很难看。反正你们杀了我也是为了钱，我有办法能让龙爷获得一笔更大的钱。闭嘴！我还这么嘴硬，石头割下来，看你还说不说？王医生。给你3句话的机会，说服不了我，你跟你妈会死得比现在还惨。我知道，苏瑶欠了你很大一笔钱。对，所以你死了，他才能还我。宋时宴跟他订婚是假的，他拿不到1分钱from你。无所谓，他要是还不成钱，他会死得比你们还惨。你让我给宋时宴打个电话，
要多少钱他都会给的。如果他不给，你们再弄死我，反正你们没有一点损失。同意，只是请到身上搜到。只许要钱，其他什么都不许说，更不许把我供出来，否则我就把你的舌头割下来。手机开功放。宋总，我们在街边找到了这个，就这个。人呢？夫人被我们跟丢了。该死！他们怎么发现的？难道小婉已经……不会的，小婉那么聪明，一定能想到办法。喂，宋小婉在我手上。就是你那混蛋！他在哪儿？你把他藏哪儿了？藏在你找不到的地方。1个小时之内，给我的账户打50亿，不，100亿来换他的命。我敢给，你敢拿吗？我会给你一个海外账户，1个小时之内，如果见不到钱，你就等着给小婉收尸吧。好，我给。如果你敢碰他一下，我要你的命！想不到他这么爱你，100亿说给就给。等他把钱打过来，你和你母亲就能走了。等钱到了，把他俩处理了。宋总，难道咱们真的要？不用了，我不做慈善，100亿说给就给。虽然人命关天，但100亿确实。通知所有人，跟我走。可是宋总，咱们每次都没抓住他，这次再抓不住的话，他肯定会撕票的。他到底跟王刚是怎么联系的？他什么时候给我打了这么多电话？难道……果然，你这个小骗子，可把我骗得好辛苦啊！只要他联系你，通话时间超过1分钟，就可以直接定位到他。放心，这回他跑不掉。钱还没到吗？还没有啊，龙爷。再给他打个电话。喂，我要的钱呢？真当我说话是放屁是吧？我改主意了，钱我没有，你动手吧。你敢耍我？知道耍我会有什么下场吗？这个贱人，赶紧把他弄死！阿爷！小婉，我说过，我不会让任何人伤害你。阿燕，我就知道你一定会找到我。石燕，我没想到你真的会来，我还以为你会把小婉抛弃了。妈，你放心，我这辈子都不会抛弃小婉。宋师爷，我也是拿钱办事，是那个女人要搞你老婆，跟你岳母，冤有头债有主，你放我一马，日后我也会报答你的。哎呀！说，你知道那个女人多少事情？你敢这么对我？你知道我到底是谁吗？哎呀！我可以把你交给警察，也可以让我自己亲自跟你玩玩。妈的，算我栽到你手里的，
那个女人她自己的生意做不下去了，所以只能靠搞首饰来维持资金链。她的初始资金还是找我借的。把他所有的走私渠道写下来。这下可以放我走了吧？实在不行，我给你钱，我要很多很多的钱。这样的人贩子，你们自己看着处理吧。叔总，我错了，叔总。喂，石燕，我已经到订婚的酒店了，你怎么还不过来呀？好，我马上回来。这出戏也是时候散场了。没想到我这实验的臭小子啊，开窍了，能娶到苏小姐这样的儿媳妇儿，真是天大的喜事儿啊！伯母，您说笑了，石燕肯跟我在一起啊，是我捡到了便宜。苏小姐这说的哪儿的话呢？伯父，还叫伯父呢，马上就是一家人。苏小姐啊，不嫌弃我们这不争气的儿子，那我们这做长辈的也该好好表示表示。伯父，这是……我已经老了，这以后送的还得靠你年轻一点。除了实验答应给你的300亿彩礼之外，这个是宋氏集团20%的利息，就当是我送给你的结婚礼物。这太贵重了，伯父。又叫伯父，妈。哎呀，就等着你啊，赶紧给宋家添个大胖小子，我们呢也好安安心心在家带孙子了。其实我已经……没想到，在我这个岁数还能遇到此等喜事儿啊！好啊，小叔啊，以后你有什么要求尽管说，哪怕你是天上的星星，老夫也一定满足你。事情已经办妥，那女人跟他妈都死了。终于让我等到这一天了，以后再也没有人能阻止我了。这臭小子怎么还不来啊？我打电话催催他。不用，我已经来了。你终于来了！哎呀，你干什么去了？人家等了你好久。我当然是去给你准备礼物嘞。哎呀，实验都说了不用，你干嘛对我这么好？实验，这是我送给你的礼物，你当然要亲自打开了。实验，他是谁呀？为什么要送我这个？怎么，不认识吗？他可是你的大债主。胡闹！这苏小姐在华尔街混得风生水起的，哪来什么债主呀？实验，你搞什么名堂？臭小子，今天是你订婚之日，竟敢犯浑，赶紧向苏小姐道歉！道歉？好，那就让他给你道歉。你这个贱人，我就应该早点把你给弄死，都是因为把钱借给你，我一辈子的心愿全被你给毁了。实验，你到底在说什么呀？
我怎么听不明白？你让他处理掉小婉和雨晴的事，可明白得很啊。你到底在说什么？小婉是谁？跟我又有什么关系？你有证据吗？你是不是以为他死了，所以舍不得？ You take my breath away. Oh, with your naked body. 你到底干什么？你不是跟那个哑巴离婚了吗？离婚？我从来没有跟他离过婚。这不可能，他不是已经死了，对吗？不好意思啊，你以为你得到的一切，不过都是我们演给你看的。 你不过就是一个小丑。你们，爸妈，我真的，你一定要相信我呀！就是这个女人在冤枉我。到底是怎么回事？这个害了我儿子不够，还害小苏！我够了！从小婉进门开始，你们有没有过哪怕一天把她当成儿媳？你这么喜欢宋瑶？ 那我就让你看看，他到底做了什么。根本就没有什么华尔街投资人，这些只是他们精心捏造的谎言罢了。就连那个真正的公司，也只是一具空壳，只能依靠走私维持生计。所以他们才盯上了宋家。这是他们的财务报告。徐小姐，你真的在做走私的生意？ 他们不仅绑架了夫人和老夫人，而且竟然想要杀害他们，就连那个龙爷，也是他们找来的帮凶。你好狠的心！你居然和这个贱人一起搞我！你知不知道我已经怀了你的孩子？ 当时你给宋总下药，没想到自己中招了。我们为了自证清白，只好全程录像喽。你肚子里的孩子，估计是你自己乱搞怀上的吧？你这个混蛋！我一定不会让你们好过！我已经不是以前任由你欺负的丫头，我的姐姐，干了这么多坏事，你就不怕遭报应？ 姐姐，你竟然是……没错，我就是唐梦洁，我就是要报复你们的母女两个！我恨你们，抢走了我的爸爸，抢走我的男人，现在还要抢走属于我的一切！你说错了，爸爸死了以后，唐家已经并入我，是妈妈拼命的把唐家挽救回来，分文未取的交到了你的手里。我们从来没有拿过唐家任何东西。 都是你逼我逃婚，我才不会连脸面都不要，把爸爸留给我的家业搞成现在这个样子，我做鬼也不会放过你们的！当初我给你留了脸面，没想到你这么不知悔改，你真以为我不知道你当年做了什么事？你什么意思？来人，把这个疯女人给我抓走！站住！你不想说是我帮你说，小婉嫁给我之前，你们俩就搞在里面。 他整人就是怕你看到他。什么？你们！好你个小贱人！亏我还一心想让你进宋家，没想到你干出这种事来！我打死你！谁来人？快把这个疯女人给我送到监狱去！ 你丢尽我们宋家的脸！要不跟这个女人离婚，你就给我滚出宋家！这个总裁，你想都别想！好啊，我对总裁也没什么兴趣。不过你应该看一下，现在宋氏的实际控制人到底是谁？怎么会这样？
要把我宋家产业都偷走！来人，把我给他弄死！我已经把我所有的股份转给了他，加上之前买的，现在他才是宋氏集团最大的股。你们确定要对你们新老板动手吗？老板好！阿里养大，你为什么这么对我？你个女子！如果不是你儿子死了，我到现在还是个孤儿。你抛弃我父亲，没有想到会有这么一天吗？但你放心，我还是会给你钱，但你别想再管这任何事。来人，把老董事长送回去休息。你是我儿子啊！实业，哎呀！以后你就是我老板了，唐总。原来你早就安排好了。不过，苏氏集团的老板还是你来当吧。明天我就不来上班了。你这是要辞职？我姐姐把唐家搞成这样，我妈妈收拾烂摊子已经很不容易了。你做的一切都是为了家人，那你自己呢？其实今天这场订婚是送给你的。我从来没有跟你好好求过婚，今天我想知道你的心意，不为别人，只为你自己。小婉，我想告诉你，我喜欢你不是从3年前，而是从很早很早就喜欢。什么？当时我还是个孤儿，除了我母亲，你是唯一一个对我好的人。原来你就是……没错，我就是当年那个脏兮兮的小男孩。是你教会我什么是爱，不然在宋家这些年，我就会变成像我父亲那样的混蛋。你为什么不早点告诉我？我一直以为你不喜欢我。我不知道怎么告诉你，我也不知道什么是爱，所以我只能把自己装作是一个混蛋，强行把你留在我身边。那你现在知道该怎样爱我了吗？我会把你绑在我手心里，用一生一辈子去呵护你。所以你总爱把书包丢过爬满藤蔓的墙。小婉，你愿意嫁给我吗？直到把路灯全部点亮。我愿意。翻飞过画卷，翻开时间的手掌，你笑起来，乌云散开。故事的发展有很多意外，有你在的结果总不太坏。那些女孩教会我关于爱，越远越好。